今天的主题是无明。在开始禅修之前，你可以选择做一点简单的伸展运动，或者是拉筋，做几次深呼吸。只要是不跟瘀滩相应的很多的滋养物，你都可以选择这个时候跟它衔接上。比如说，内心无害、无秽、没有敌意，那个慈意，跟它相处在一起的感觉。比如说，你的身体逐渐的摆脱开压力，趋向放松那个过程，那个身体中的身体细腻的触感，或者是光是留意着你慢慢的跟忧虑在加大距离，在摆脱它们。这些都是不跟瘀滩相应的滋味，都是可以拿来作为禅修的目标的。当你选择跟这些不以瘀滩相应的滋味相处在一起的时候，你的饥渴感是在减弱中的。是正在保护着你的身心，让你自己不要再不断的受到焦躁的火、那个饥渴的火所煎熬。人在这样的状况之下，他特别容易跟善法相应，他的心特别容易是光亮、是干净。身体特别容易是安适、轻松的，减少干扰。你只要能够选择，让念自在自的跟这种非欲贪的滋味在一起，你已经在摆脱开欲界了。这个过程并不困难的，并不复杂的，它并不需要你皱起眉头来，钻牛角尖，紧盯着哪一个部位。它不需要你把大部分的力气放在要去打压，要去摒除掉细微的杂念。主要是有一个清楚的一个去向，然后这个去向它是通往离欲的，这个趋向是摆脱开束缚的。这样的这个氛围，你可以带在身上，去到不同的地方，包括听闻着佛法，它是不会妨碍你思考、反省、讨论。或者是做日常生活中的活动的，长部三十一经，他曾经提起到一个好的佛法的老师，在帮助学生能够获得全方位的保障。全方位的保护，意思就是生活里面有可能遭遇到的盲点，有可能遭遇到的困境，一个完整的佛法的系统，就是帮助我们能够在那些状况之中能够安然的度过。然后佛经里面讲到
人生里面有可能遇到的各方位的攻击，各方位的挑战，来自不同方位的危险。大概最危险的就是无明。那无明它在很多的经典里面它是被当作是缘起的，可以说是开端。然后在很多的经典里面，它是修行者最后断除的烦恼，甚至比我慢还要更维系。所以传统上面所讲的十种结识，十种让人轮回的烦恼，最后一个列举的就是无明，是阿罗汉所破除。在当代的佛教的老师里面呢，很多人开始改变了原始经典这样的一个讲法，而把无明当作是在出国的时候断除。他们之所以这样子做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所理解的无明主要是跟佛法的哲学有关联。也就是说，什么叫无明呢？根据他们的定义，就是当你不明白五蕴是无我的，当你不明白所谓的我只是假名，我是性空的，我是没有实体的，你不明白这样子的道理呢，那就叫做无明。是我们阅读原始佛经里面，我们从来看不到这样子的定义。原始佛经里面对于无明的讲述，并不是只是你对于佛教的教义认不认同的问题而已。那无明，它有一个非常深刻的道德上面的意涵。什么叫做深刻的道德的意涵呢？也就是说，只要无明还存在，那么那个内心它会不会继续涌现出一些莫名其妙的冲动，然后你的心会不会在混乱没有觉察的状况之下依附在那些冲动上面，跟他们和在一起？只要还存有这样子的动向，还存有这样的可能性，那就是无明，它仍然是存在的。无明，粗浅一点的讲的话，它包含了日常生活当中心遇到境界，那个掉以轻心，一种有细微的迷、细微的染、细微的执着、细微的幻想，然后我们是不在乎的，我们不在乎说我们的执着的动作所延伸出来的那个轮回的后果，我们不在乎说这个无明，你如果没有全然的根除它的话，我们的心最终而言就是我们自己最大的敌人，就你认为是属于你的心，实际上这个心也是来害你。时间上没有比未被训练的心更大的敌人，根据佛陀所说的。那这样子的解释，可能有一些人还是觉得无明听起来很陌生。我们这里再做一些更浅显一点的比喻，无明它的感觉是怎么样子？相信大家在晚上睡觉做梦，那个梦境呈现出来，然后那个梦境它呈现出来的内容很多时候是千奇百怪，很多时候那个梦境里面的世界、梦境里面的角色、梦境里面的故事的内容，它跟你日常生活所扮演的角色、你所居住的环境、
你所经历的故事内容几乎是完全无关的。也就是说，梦境里面你所遭遇到的人事物，还有点像是科幻小说里面一样，很多时候它是没来由的，不知道是哪里来。你甚至你会讶异，你的潜意识里面居然藏伏着这么丰富的资料，那么丰富的想象力，能够编绘出，能够造作出那么样一个不同的、奇幻的这样一个世界。然后更重要的是，当这样子的世界它呈现出来的时候，它不是只是呈现一下子而已，而是呈现了出来之后，你的心马上就对那个梦境里面的人事物有了兴趣。也就是说，那个梦境里面的好一些部分，它在跟你内心的需求、跟你内心的欲望、跟你内心的害怕是相应的，所以你不需要很多的时间，你可能几秒钟的时间，你可能一瞬间你就被那个梦境吸引进去，你就变成了那个梦境里面的角色，梦境里面的恐怖的东西变成是你惧怕的东西，梦境里面可爱的东西变成是你欢欣的、你在追求的东西。然后当这样的这个梦境它发生的时候，它几乎是跟你日常生活中的记忆是割解开来的。也就是说，你日常生活中你是谁，你周遭的人有哪一些，你在做什么事，活的是什么样的世界，几乎在梦境里面它停歇下来，它跟那个梦境里面新的人事物往往是没有关联。然后你在梦境里面你也不记得了，你醒着的时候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你有什么责任，你在做什么事，你在乎的是什么。你在梦境里面几乎是全然没有察觉的，全然的入戏了。这个在好一个程度是种无明的现象。首先就是我们人的那个记忆它的延续性，你一直认为说我是谁，我是谁，是谁，这个延续性它并不可靠的。你白天的时候，你认为你是一个住在什么国家，在进行着什么任务的人，你到了梦境的世界，你变成了一个全然不一样的人，甚至是在你白天的角度来看，是一个全然的陌生人。但是你在梦境里面，你却是那么欢欣鼓舞的，那么热衷于去扮演那个角色。所以首先那个记忆它的延续性它是不可靠的。然后除了记忆的延续性不可靠，我们这个人格是不稳固的之外，有什么东西是一样的呢？在你醒着的时候跟在睡梦的时候是一样的，一样的部分就是你的可爱，你的执着，这个部分是一样。也就是说，你可以是扮演一个截然不同的角色，然后你马上就入戏，你马上就贴附上去，你马上就把那个当作是我，你的心马上就钻进那个情境，以那个情境为喜，以那个情境为忧。你白天你醒着的时候，你在乎的人，你认为你爱的人，你恨的人，这个时候跟你无关了。你爱的是全然不一样的一组人嘛，在乎的是全然不一样的另外一个世界的人事物。所以那可爱的部分是一样，这在好一个程度上面来说明着轮回的现象。我们经历着无数的轮回，绝大部分的人因为浓重的业力，因为强大的执着，所以他的记忆的连贯性尤其是不可靠的。他那个临命终的时候分崩瓦解，
在出现在另外一个世界的时候，那么欣然的去向往，那么欣然的去投入于其中。任何一个有智慧的人，他看到了这样的一个过程，他内心都会产生出恐怖感，都会产生出警戒心的。你看一看你现在你熟悉的这个人格，你认为你是谁？你是哪一国的人？你爱的是谁？你的任务是什么？你所熟悉的这些，实际上只是你的内心，它透过意志的活动，暂时架构起来。你在目前的这个记忆还连续、还延续的状况之下，你认定这个叫做我，这是你熟悉的。习以为常，但是那个内心底下它隐藏的那些业力、那些材料，它是能够绘画出、能够造作出不同种的天堂、不同种的地狱，然后每一种天堂都有它独特的担忧。都有它独特的危险，都有它不稳定的方式，都有它独特的压力。地狱就更加不用说。然后这样的这个过程，唯一能够提供给你，几乎是任何的方向，知道说你该怎么做的，就是你的记忆。然后连这个记忆，它都是分崩瓦解的。它都是没有办法全然可靠的。你唯一看得到好像比较可靠的，就是那个遇到境界，你的心会依附上去，会再形成，会钻进去，会入那个梦境，那个部分它一直在那儿。有智慧的人他看到这一点，他的内心是产生出恐惧的，产生出警戒的。然后像中国的古代的一种传说，他这样说，智人无梦，在好一个程度上面是有道理的。一个内心他净除了无明的人，他不会再有那种一开始是灵心的影像，然后他的心对那些灵心的影像不断的反应，不断的透过饥渴感，不断的透过贪欲这样去反应，然后不断的去呼应起，去点燃起潜意识里面的越来越多的其他的影像，其他的惯性所形成的那个新的梦境，这样子的轨迹，这样的一个模式，在一个彻然解脱的人，他已经是完全的摆脱了。所以的程度上来讲，阿罗汉他是不会做梦，他不会在那个迷醉的状况之中重新的去爱上一个陌生人，他不会在那个迷醉的状况之中重新的对于某一个世界去习以为常，觉得那个是安稳，那是他的新的家。一个不管是透过佛法的训练，或者是已经开发出宿命通、天眼通的人，他看到那个形形色色的众生，形形色色的轮回，都依着无明而醉生梦死着。当他看到了不同种众生，他所遭遇到的不同种的命运的时候，那个感觉并不是像大乘佛教所讲的同体大慈无缘大悲，那个佛法的修行者，他没有这些
浪漫的理想主义，但是他有的是当他看到这些形形色色不同种的轮回的状态的时候，那个依稀是触发起他的记忆的，也就是说他对于众生的悲心，他对于众生状况的同理心，啊，一个部分是来自于记忆，是来自于我曾经经历过，我知道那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我在直觉上知道那个也是无畏的，我知道那个最终它也是以枉然来收取的。如果无名可爱没有穷尽了的话，那一样是一个永远不会有一个令人满意的完了结局那样的一个状态。我以前曾经在野外的时候看到一窝那个正在交配中的蛇，可能很少人有见到过这样的场景，好多只的蛇，可能四五十只起码有，一大坨的在那个地方翻滚着纠缠着，对他们来讲那是一个大概一辈子最快乐的场景，那是一个狂欢的派对的这样一个场景。那个蛇交配的季节的时候，公的母的聚在一起，许多的那个公的纠缠着少数的那个母的，乐在其中。可是因为你在旁边看到这个景象的人，你可能汗毛都竖起来，那么样的恶心的感觉。看到这个场景，想到的并不只是恶心感，想到的是啊，你看众生的心，他可以在这样的状况之中乐此不疲，他可以是如此的迷醉在这个里面，对他而言这个是天堂。无明他有这样的一个作用，他让你的视野变得狭隘，让你的那个视野缩紧，让你被那个你所饥渴的事物所蒙骗，让你感觉得到那个是你可以全力以赴的东西。看到那样的那个蛇，那个有智慧的人他也知道，那个曾经是我，然后如果我不小心了的话，是以后我还会再去经历的境界。对那些实际上是枉然的愚笨的乐趣，我会因为无明没有断尽，然后还会傻乎乎的往里头钻，把那个肮脏的当作是充满乐趣的，那个实际上是昙花一现般的那个满足感当作是安全，当作是自我，当作是我的。一个人他要变成蛇的那个过程，他往往不是一蹴即成，他是渐进式。我也见到过年轻人他怎么样一步一步的走向堕落深渊，一开始的时候很需要钱，然后他答应替帮派走私毒品，对他而言啊，反正这个只是赚一点外快而已，只不过是帮人家运货而已。当你对于这样的一个状况你适应了，你心里面能够把它正当化，当你的对他的那种不适应感，对他的排斥感越来越降低的时候，你就很容易再踏出第二步第三步。我跟好一些朋友以前都有在
医院跟监狱里面做过义工的经验，然后你到那个监狱里面，有的看到那些犯罪累累的罪犯，有一些那个罪犯他们是做出来的那个事情，你要是知道的话，是会让你觉得很恐惧的。在那个牢房里面，他可以把那个牙刷的那个手把磨尖了之后，当作是利刃一样，割断自己的那个狱友的喉咙，这样的人。当你看到他们的时候，你很容易会有一种讶异，那个讶异就是说，他看起来是如此的正常。你甚至可以讲说，他看起来是如此的像我。而我跟这样的一个杀人不眨眼的牢犯，那个差异到底在什么地方？差异就是在不断不断产生出来的那个意志，然后那个意志不断不断的复习，然后内心熟练，然后这样的这个常被复习的这个意志变成了你所认同的人格性。所以有智慧的人，他是看到这个世间的怪兽，看到这个世间的恶魔，看到这个世间的蛇，看到这个世间的罪犯，看到这个世间的希特勒，不是一种鄙视的眼光，他往往那个感觉是有一种警惕，就是我跟他一个程度上来讲就是一线之隔。有这样的智慧的人，你才能够知道那个佛陀他所讲的那个没有被锻炼的心，没有被启发的心，没有已经产生出明，仍然被无明所捆绑着的那个心，它就像是跟蛇睡觉一样，你那个内在都是那个蛇窝，但是你并不知道，你并没有这样的觉察。所以再一次的，佛陀他所讲的无明，并不是那个哲学意涵上面，你懂不懂空性，你懂不懂无我，你懂不懂什么叫假名。那个佛陀他所讲的无明，指的是你对于那个从内心发生出来的这些意志，它的极，它的灭，它会带来的那个危险的那个可能性，它的不稳定性，你有没有警觉到？你真的充分的了知吗？你真的知道你现在的这个命运的这个结构是多么的吓人吗？它是多么的不可靠吗？你就像是一个准备待宰的猪只一样，待宰的牛只一样，死亡在等着你，然后轮回到一个不可预知的境界在等着你，然后你仍然浑浑噩噩的，然后这样的这种浑浑噩噩，它让你的那个记忆更加的不可靠，它让你会就算是出生在那个蛇窝里面，你都会对那个梦境马上依附上去，马上钻进去。对治无明就是明，那个明它是渐进式的开发的，但是最简单最基础的就是你要如何的保持高度的警觉，你要如何的保持正知正念。保持正知正念的意思并不是只是中性的活在当下而已，保持高度警觉并不是只是说要你自己清醒一点而已。佛陀他所讲的正知正念
跟警觉，它是有方向，它是有意义，它是有任务的。就如同无明，它是一种迷醉的一个状态。同样的，正知正念，它是有一种我要彻底的把那个迷醉状态从我内心根除，这样的决心，这样的使命感。然后这样的决心，这样的使命感，虽然最终它还是不可靠的，这个记忆有可能在你死掉之后，或者在你遇到疾病，或者在你的人生遇到很大的压力压迫的时候，你还会忘失掉这样子的决心。但是这样的这个决心，它开启了一个橱窗期，让你有机会能够在有限的时间里面，尽你可能大量的去挖掘掉无明，去摆脱开无明的力量。这是一个什么样的警觉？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正知正念？这是一个你几乎你所想的，你所考虑的，你所计划的，你所关心的，都是跟怎么样铲除迷醉有关联。然后你在这样子的正知正念中，你有可能修学的是高度一致的止观双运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然后就算不是，你就算是内心有很多的寻，很多的思，有很多的思考，你这些寻思，你这些思考也都是导向这个主题。所以你在日常生活中，你不断的在想办法帮助你自己更明白什么叫迷醉。你不断地在想办法，在实验着不同的方式，去让你的心摆脱开这些迷醉的状态，把那个迷醉的可能性剔除掉。这样子的警觉，这样的正知正念，让你不断地为你自己未来的命运负起责任。你没有办法靠任何人，你没有办法能够透过一种魔法的力量，透过一个外在的加持的力量来得到自我救赎。你必须要认真，你必须要谨慎小心，你必须要扛起那个拯救自己的那个责任。这是一个如此不寻常的任务，这是一个如此让凡俗的人不习惯的任务，大部分人听到都是想逃跑，不愿意修行，因为他们对于那个还钻进蛇窝的那个可能性，他们是无动于衷，他们是不知不觉，他们是无明，他们看到那个众生所遭遇到的各式各样、形形色色。不同种的地狱，不同种的轮回，他们是无动于衷，他们觉得那是不关己事的，这就是不了解业力，不相信轮回。你了解业力、了解轮回的人，你就会看到你的心它有这样的作用。那个不同的地狱，它是透过不同种的意志，一个砖块一个砖块堆砌起来。每一个砖块看起来很小，但是你积年累月的放任，随着你的那个盲目的冲动在流转着，它堆砌起来的东西就是一个庞然大物。这个就是为什么佛陀讲到涅槃是要怎么到达，它是透过不放逸到达。
那个不放逸，并不是单纯的，不要偷懒啊，你要努力啊，这样的意思而已。那个不放逸是带着一个，我被吓到了，我真的知道这样的状况的危险性，所以我必须要用我所知道的任何的方法，我必须要把我的心力灌注在这个地方，去运用我的创造力，去运用我的耐心，去运用我的智慧，去运用我眼前我所有的那些工具，来铲除掉迷醉的可能性，那个叫做不放逸住。活在不放逸的人，他才是活起来的，他的人生才是有意义的。要不然的话，你如果不是正知正念，不是不放逸，不是警觉的状况，而是在无明里面浑浑噩噩的话，这个不过就是另外的梦境而已，这不过就是另外在通达道绵延无尽的噩梦的其中的一个梦境而已。不管你是用什么样的禅修的技巧帮助你的身心脱离开那个黏着上瘾的状态，在这个之中灌注正知正念，灌注这清醒，内在的那个雄沛的力道是被你的决心所引领着，对于无明的可能性是保持着警觉的。你是下定决心要在日常生活中各个的微小的案例里面去觉察到迷醉，去觉察到不留心，去觉察到你的掉以轻心，你的习以为常，对于那个轮回，对于执着的模式，不闻不问，那浑浑噩噩的状态，你要去觉察着。
生死轮回，尘劳痛苦，别再流浪轮转，别再追逐痛苦。